小宝贝听故事。打呼鼹鼠乐队。在地下乐厅里，一群鼹鼠组成了打呼鼹鼠乐队。队长摩优负责敲鼓，鼓面贴着他的大尾巴，贝斯由演演拨奏，他的打呼声一律当成低音。主唱皮特唱歌前都会打个喷嚏，喷嚏声竟成了特殊转音。每当演出，观众包括地鼠、蚯蚓和蟋蟀都惊讶于他们的节奏。蚯蚓们扭动身体随节奏蠕动，蟋蟀则用后腿当拍叉一同伴奏。最有趣的是，鼓谱里标示演演打呼即刻，一听到演演打起呼，大家就快闪一拍，然后摩优用尾巴打鼓回应。一天，演演因感冒打呼变得不连续，节奏乱了，摩优急得乱敲，皮特喷嚏时忘词，乐队陷入混乱。台下观众看不下去，集体大喊，用心听自己身体的声音，再把它变成音乐。演演深吸一口气，先用手掌模仿打呼，再稳定地呼出一长声，后腿拍叉也跟上节拍。混乱顿时化作完美合奏，打呼成了新拍点。皮特的喷嚏也在空档温柔连接，观众欢呼，鼹鼠乐队笑成一团。从此他们明白，即使节奏偏差，只要认真倾听身体，就能找到音乐的最佳节点，并把打呼与喷嚏都变成令人开怀的大乐章。